過去一年樓市價量齊升，二手交投顯著增加嘅同時，整體樓價亦都係重拾升軌嘅。樓價指數連升半年之後，唔少屋苑入場費亦都有所回升。其中沙田馬鞍山老牌屋苑馬鞍山中心，過去一年屋苑兩房單位成交價一般徘徊於450至480萬元之間，最新兩房成交價已重上500萬元以上嘅水平，尺價亦都升至1.4萬元嘅近9個月高位，已經超過32年樓齡嘅馬鞍山中心，屬於馬鞍山區最早期嘅私人屋苑。項目由4座住宅大樓組成，屋苑基座設有商場，加上鄰近港鐵站，屬於區內最受用家歡迎嘅老牌屋苑，合共提供1048伙單位，主力提供2房至3房嘅選擇。新近成交兩房單位為一座高層資室，實用面積375平方尺，坐向東南望遠景。業主原叫價為550萬元，最終減價25萬至到525萬元獲買家承接，減幅4.5%，實用面積尺價14000元啦。創屋苑自舊年4月以嚟嘅近9個月高位，相隔半年兩房單位售價再度重上500萬元以上嘅水平。原業主於2008年9月購入上述單位，當時嘅作價僅195萬元嘅，持貨18年至今沽售，帳面獲利330萬元離場。單位期內大幅升值近1.7倍，因應樓價回升，現時兩房單位嘅叫價已達到536萬元以上啊！想知道更多成交消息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只要有新片你就立即收到通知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Century 21. This is our time. This is our century.